现在结婚不具备的条件是什么呢？彩礼啊，或者是姑娘家有提彩礼的要求吗？我家没有提彩礼的要求，还要再等两年。您32岁了，我算你活到60，你再要个孩子，你33岁有个宝宝，你60的时候连孙子都抱不上了，你就没了。不，你怎么就给他规定他就只能活到60呢？我就是打一个比喻，就是说他这么想的话，他可能连孙子都抱不上了。这个我必须打断一下。现在中国男性的平均寿命是82.5岁。哎呀，一个马上就要迈入60岁的男人就别说了，一说显得咱多心虚啊。咱不心虚啊。咱不心虚，朋友吓着了。我心里也咯噔一下，你知道吗？我不是说针对谁，也不是说怎么样，就是说我觉得他的人生是没有规划的。是，你的人生是怎么规划的，姑娘？你就说你吧，别说他了。我的想法就是说，我们年底最晚就是明年年初把婚结了，然后出去旅游，然后要个宝宝。行，你实实在在的跟我说，这个男生在现实生活当中对你怎么样？他对我挺好的。挺好啊。就是儿子对妈的那种好。我一天就跟带个娃似的，你知道吗？啊，你愿意吗？我看你挺愿意的，对吧？不是有，我就是受不了了，我太累了。那你结婚之后不是更累吗？结婚之后，你最起码你得成长，你是个男的，你要负起责任呀。他不因为他结婚了，他就从男孩变成男人了，你知道吗？你还是妈，而且你得从一个娃的妈变成两个娃的妈，这你自己规划的吗？怎么说呢？因为我俩的性格可以说是互补吧，因为他性格比较刚强一点。比较像女强人一样。你呢？我性格比较柔一些，慢一点，什么事儿我都顺着他。这不像不能是他这么要强，我再跟他去针尖对麦芒。我认为你见过一个老爷们天天追着屁股后问你今天吃啥呀，明天去哪儿啊？这个结婚之后如果你还是当他妈的话怎么办啊？离吗？能让我一直当妈吗？是你脾气太强了，是我就一直在迁就你。很多事情我也能做主。我怎么你了？你迁就我了？很多事情我也能做主。行了，你们俩现在的现实生活是一种什么样的生活状态呢？刚才男生给描绘了一个，上班就见面是吧？对。下班就送他回家。嗯。平常怎么交流呢？谈谈生活，谈谈工作，都有。你们俩还谈过生活呀？嗯。咋谈呢？就是规划，结婚啊，以后啊。规划过吗？我规划过，我说结婚了，好。完了，啊！那时候我跟他说过，我说我刚回到东北，我说一年时间，说年底的时候。听明白了，这姑娘就是等不到年底了，是吧？不是说我等不到年底，她说的年底是说等年底去我家，也就是说她要到年底。所以你接下来的目的是，你要么娶我，要么就分手得了，谁也别耽误谁了。好，我肯定要娶她，不能分手了。我喜欢你，我爱你的。你就能稍微给我一点时间，就一点点。好像听起来很乱啊，你觉得这姑娘是不是疯了？你仔细梳理一下这个逻辑线索，你就发现了。其实，一段这样的恋爱关系就摆在我们的面前。一个男生在生活的细节处，知道如何去讨好一个姑娘，让这个姑娘沉溺于其中；而在现实的安慰之处，男生总是做得不那么好。女生就产生了一个幻想，这样一个男生对前女友也算有情有义，虽然很娇嗔地说你看你怎么那么对你前女友啊，实际在现实生活当中他有比较，他觉得对前女友是有情有义的，所以这个男人大概也该对我有情有义。其实我们就会发现，其实半年还处于在一个热恋期期间，两个人的情感按照女生自我的描述已经出现了太多的问题。比如说我们能看到的，女生说对他的关心少，在恋爱的互动性当中男生的主动性差，甚至在对待这段情感的最终态度上面两个人的差距也很大。女生的态度是我们必须要在一起，男生的态度嘴里说的是我娶你也是要，但是心里是不是这么想我也不太清楚啊。